晚安。今天由后学学习导读，那现在就开始开经记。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永嘉禅师正道歌：君不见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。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。法身觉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蕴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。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耶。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舍成杀劫。顿觉了如来惨，六度万行体中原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觅。彼来沉静未曾抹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使无生无不生，换取机关木人问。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肆大，莫把捉。即灭性中随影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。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决定说表真身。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接根源佛所应。在夜寻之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。如来常理亲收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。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尽五根得五力。为证乃知难可测，镜里看行见不难。水中捉月真捻得，常独行常独步。达者同游涅盘路，调骨神清风自高。貌遂骨刚人不顾，穷世子口称平。实是生平道不平，平则身长披履合。道则心上无价真，无价真用无尽。力物应尽终不令，三生四智体中原。八解六通心地应，上士一觉一切了。中下多闻多不信，但自怀中解构一。谁能向外跨精进？从他棒任他飞，把火烧天涂自彼。我闻恰似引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二眼是功德，此者曾无善之事。不因上棒起冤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？中一通，说一通，定慧圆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象象奔波失却微，天龙即听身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为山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长坦坦，假劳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难登否？多解曾为人辱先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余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兰若，沉隐深睡长松下。悠悠静坐野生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即了不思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
住相不思生天福，有如养剑续射虚空。是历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劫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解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彪形虚是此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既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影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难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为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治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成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浓香触踏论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他产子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七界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物灵觉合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空，虚空无涯岸。不离当处常战难，密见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之莫得。莫时说，说时莫。大师门开无庸涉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罗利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诳惑。见法床立中指，明明佛次朝夕视。第一迦摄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，入此土。菩提达摩为初祖，6代传依天下闻。后人得道何穷数，真不立，忘本空。有无俱浅不空空，20空门原不着。一性如来体自同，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尘垢尽除光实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皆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
恨不灭除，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绑如来正法轮。旃檀岭无杂树，欲觅生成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耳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眼干诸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请，有疑不决只须真。不是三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厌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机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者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称等觉虚醒，多年狂作风尘客。众信写错肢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愚痴，一小癌，空拳纸上生死劫。直指为月框施工，跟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末了应须还宿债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真得挫。在欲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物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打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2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真罪解。维摩大士顿处矣，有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际。世事供养感慈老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为诸丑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间海中偶，一切圣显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令可冷，悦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龙漫净土，谁见螳螂人俱撤。大象不有余兔精，大物不拘于小节。莫将管见绑苍苍，未了五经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9连圣教会上圣。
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谷东，南北两极连中序，混圆古侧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慈念当来弥勒境。用心慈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慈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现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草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耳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照起遮日月，头顶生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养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蓝颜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慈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慈念一遍神通大，慈念2遍得超生，慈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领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姓氏冯婉萱，姓氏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草普渡，无灾无难。祈求三草普渡，无灾无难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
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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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